你看嘛，就在它那个脚就卡在那个位置，然后卡着一只脚，然后现在情况就是这个情况。我是听到我们吃饭的时候，是听他在，他外下有猫叫，我们开始以为是猫打架，就有个外下蹲了个猫，然后再仔细一看，还卡了个猫。大家好，这是和猫主持猫咪消防员陈东。一只猫猫它在外边活动的时候，因为受到惊吓应激了，然后它的脚卡到了这个外面防护栏的中间，就是卡得很紧，就已经现在已经受伤了，挺严重的。所以我们现在过来把这只猫猫都送到医院去。但是这只猫猫就怕人，还有点应激，我感觉等下是肯定是不太好搞。喵，一听就在生气。这种情况下，脾气再好的猫估计都要生气，他们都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先把绳子套起。面，现在先拿一点吃的讨好它一下。现在脾气要跟他说我没有恶意，不然他等他应激，疯狂应激，搞不好就最坏的情况可以把那个腿扯断。不咬不咬不咬，乖。哦，它还要吃。哎呀！好，补充一下体力，吃，放心吃。好好好，乖。哦，不怕不怕不怕，哎。啊，知道你痛，知道你痛。他这会已经失去知觉了，估计。哦，乖乖乖，乖，哎呦，乖乖乖，啊，乖乖，不怕不怕不怕，比我想象的要镇定一点，没有应激啥的。好，不怕不怕，可以看出平时还是比较亲人的。搞定了，这个还是比较顺利的。